孩子在咳嗽的时候，什么东西建议吃，什么东西不建议吃，什么东西可以吃，但是误认为不能吃。今天跟大家说一说。我们首先要确定下来，咳嗽它不一定是坏事，它其实是人体排出脏东西的一种过程。只有咳嗽严重的影响了孩子的睡眠、玩耍、活动和学习了，甚至吃饭都连不上趟了，这个时候才要关注下来咳嗽的原因，要查找病原体，或者是咨询医生查找咳嗽具体的原因。那么在咳嗽的饮食的规避方面，大家存在一些误区，好比说发物能不能吃？发物这个东西是一个中医概念。如果你的孩子在咳嗽之前他吃那个东西就有问题，你好比吃海鲜就过敏，你不可能在咳嗽期间让他再尝试海鲜，对不对？你之前不咳嗽吃海鲜不过敏，在咳嗽期间我们认定这个东西是可以吃的。与此类似的什么韭菜、鸡蛋，还有人说蘑菇，站在这个医生的角度讲，你的孩子之前能吃这个发物，现在咳嗽期间也能吃。不过站在你的角度去看这个问题的话，如果你觉得很紧张，那你索性就不吃，是吧？那食物千万，人又是个杂食动物，你非得纠结于这个点的话，你就别吃呗，是吧？好，第二个问题，这个东西不论是从中医还是西医角度讲，都不建议吃，就是凉的东西，凉的酸奶、凉的水果、冰激凌、奶酪，这些东西是不能吃的。寒冷会刺激人体的这个呼吸道敏感性，让呼吸道敏感性增高，本来就咳嗽了，会诱发咳嗽，加重咳嗽。中医讲的哈，就是这个凉的东西是寒凉的，是伤肺的，所以这个寒凉上在中西医之间是有共识，不吃。那你说水果能不能吃呢？水果能吃，所以说接下来推荐给大家能吃的东西，而且非常推荐吃的东西，就是把那个鸭梨切成小块，放到锅里煮，煮开了之后煮上个10分钟，关火，盛出来这个水，这个水放的温了，让孩子喝，少量多次的饮水的同时，又能吃点水果，是吧？凉了之后呢，再加热，微波炉里转一转，还可以再吃，里边不要放糖，不要放蜂蜜，啥也不要放。有的人还问了哈，什么吃什么辛辣的、油腻的行不行？那当然不推荐了，是不是？那油的、辣的本来就不推荐吃啊。还有呢，就是太咸的东西也不能吃，太咸的东西你的痰液也会变多，了解了吗？关爱新生代，有爱有未来。